代表着希望、梦想与未来。巨大的翅膀跟光束从101的顶冠准备展翅高飞，非常令人期待的崭新未来。在画面中我们也看到了象征自由还有勇往直前的鲸鱼，高声的呼唤他的同伴，代表台湾希望跟理念相同的伙伴一起前进。马上我们来到了第二个章节，每一道光都是台湾的希望，我们跟着光的探索一起前进。台湾这座美丽的岛屿像是一座文明灯塔，带领大家探索崭新的未来。我们看到用七彩缤纷的烟火代表台湾多元的美好，激荡出的文化台湾，科技友善、运动友善、多元友善、文明台湾。谢谢在这个土地上的每一个人民，我们用爱跟良善守护着台湾。马上来到第三个章节，向世界前进。我们从台湾出发，前进世界，跟世界交朋友。看到各国的语言，我们向全世界 say hello， 同时也让微笑成为全球共通的语言。随着音乐的转变，我们来到第四章，世界和平闪耀未来，让我向全世界传递我们的爱与关怀，用爱将全世界串联起来，关怀战争，关怀粮食危机，关怀疫情，关怀全球暖化，希望和平、自由、健康、欢乐永续，这是我们献给全世界的祝福。即将在2023绽放，没有什么是跨越不了的，我们勇敢向前吧！谢谢101，让我们一起关怀世界，闪耀梦想。